白话佛法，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修改我们的命运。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因为你过分执着了你所拥有的，你所做成的，一旦失去了，你会变得非常的脆弱。因为你过分执着了我所做错的事情，我怎么毛病到今天还没改好？一旦你没有改好，你会增加自己的负能量，让自己的内心变得非常的脆弱。所以师父跟大家讲的就是希望大家能够不管顺境逆境，都要消业障，都要增福慧，都要学佛。你是光明之人，你的天就是在你的心中啊！不管社会上的，不管人间的，家庭的烦恼，就犹如火烧天空啊！别人对你的诽谤啊，别人对你的不好啊，嫉妒啊，都犹如火烧天空一样，很快就烧掉了。所以想在人间有缘分呐、有福分呐、有贵人呐、你就要广结善缘。你想要修心修道，修出六道，你就要提起正念。什么叫正念？正念就是你的菩提心和你的慈悲心所以要遵照我们佛陀教义，尊重观世音菩萨的慈悲，在人间积福积德，在人间广结善缘，在人间救度众生，你才能一世修成，永断轮回啊。所以一个人在人间善根是最重要的，福德是你修行的根本因缘跟福德是连在一起的。你有福德了，你才会有善因缘；你有恶念了、恶意了，上辈子的，那你就是恶因缘所以我们要到西方极乐世界，我们要修出六道《阿弥陀经》里面讲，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我们要有善根你才会有福德因缘你在人间，你先要变成一个有福气的人你看看我们这么多的弟子，现在闻到了佛法，每个人都在修心念经，你们是有福之人有福之人就会少病痛、少烦恼，加上观世音菩萨的慈悲护佑，所以你才能修成人成即佛成的。大家记住了，这个福缘怎么来的，佛缘怎么来的，都是缘分的。愿力越强，你的善缘自然具足，人能守戒，身心安定，无有恐怖，那是因为因戒得定，因定开慧，你才能心包太虚啊。跟大家呢说一个故事佛法的故事，可以从中得到很多人成即佛成的佛法对我们的启示非常的启示。从前呢，在切施国的波罗奈城，有一位费卢西婆罗门，婆罗门就是贵族
他的门下有500名弟子，是为人人敬重的国师。有一天，费罗西他家中有位佣人生了一个儿子，名叫迦罗诃。这个迦罗诃呢，从小天资聪颖，记忆力特别好，凡是听过的话他全部记得住。他在国师家中就担任孩子们的那些贵族孩子们的仆人，年复一年，日复一日，直到有一次，这个小孩跟家里的其他的贵族的小孩起了冲突了，一时他负气生气了，他就逃离了波罗奈，远走他国。到了邻国的迦罗河，他一想怎么办，自己是什么身份呢？他就谎称自己是耶罗达多，是费卢西婆罗门的儿子。他说我是一个费罗西婆罗门，就是个贵族某某某一个儿子，就是刚才我说的就是他门下有500名弟子，尊重的一个国师的儿子，谎称呢离乡背井，特地来向你们国家的国师来学习婆罗门法。这个国家的国师邻国的这个国师深受感动他一想，哎呀，这么高贵的一个贵族的儿子跟我来学，当场就答应他的要求。没想到聪明伶俐的这个迦罗诃他在波罗那时曾经听过婆罗门法，他听过的了，现在又接受国师的教导，他当然了，他都懂表现非常的优异成绩好，孩子又懂事情非常的聪明，国师十分欢喜，不但指派他教授自己的500名弟子，还把唯一的女儿许配给他。从此以后，耶罗达多的生活渐渐的丰衣足食，丰足安乐丰足安乐。但是呢，身在福中的耶罗达多呢不但不知足，他还常常嫌弃妻子做的饭菜不合他的口味，心地善良的妻子一点也没有抱怨，甚至愿意学习波罗那的，就是他原来国家的饮食，以讨得丈夫的欢心后来呢，费罗西呢得知他的仆人叫迦罗诃的下落，他就准备出国把他捉回来。这一天呢，恰巧迦罗诃与门徒外游，他远远地看见了费罗西一行人迎面走来，哎呀，这了得了，慌忙不已急着打发随行的门徒，哎，你们大家赶快离开，赶快离开。之后他自己马上走到费罗西面前，扑通一下顶礼跪拜，苦苦的哀求说，我来到这里谎称您是我的父亲，我才能投靠这个国家的国师学习经典，娶了他的女儿，请您不要张扬我的秘密，我以后一定会侍奉你老人家。费罗西是一个有道之人他认为迦罗诃有心悔改他就不再追究，还安慰他说，你确实是我的儿子并且跟着迦罗诃一起回家了。一进家门这个迦罗诃告诉家人说，自己的亲人来探望大家了探望大家。迦罗诃的妻子喜出望外准备了各种佳肴招待费罗西。用餐完毕之后，迦罗诃的妻子
等到适当的时机啊，那个时候呢正好这个迦罗河不在，他的妻子私下请教啊，费卢西就说啊，我照料三餐侍奉丈夫啊，可是他都不满意，希望您老指点。耶罗达多以前在家里喜欢到底吃哪些菜，我愿意学习为他啊制作啊。这个费罗西亚见迦罗河的妻子啊一片真诚啊，却苦于啊这个迦罗河啊，哎，一个这个佣人啊，他怎么可以这样对别人呢、啊、这么挑剔啊，他非常生气，他就跟这个妻子，跟迦罗河的妻子说，来你过来，我教你个方法啊，如果迦罗河再嫌弃饭菜难吃的话，你就在他身旁啊小声的念这首偈子，你听好了啊，无亲由他方，七旷天下人，初食是常食，细食复何嫌。这几句话就是很简单，没有亲人的一个孩子游到他方他国来了，就是欺狂，就是欺骗别人了、啊、天下人，欺骗了天下人啊，说是谁谁谁的孩子，说是自己是贵族。粗食是常食，你吃的粗粮它也是个食物啊，对不对啊，细食又怎么样复何嫌呢，你对细食和粗食有什么变化呢，它都是一个粮食给你吃下去的啊。就像我们现在人都喜欢吃粗粮，你看看现在人吃细粮倒不好了，都吃五谷杂粮啊，说营养好，对不对啊，很多佛友都推荐师父要吃五谷杂粮啊。所以送走了费罗西之后，迦罗河呢固态复门，也就是又来了，冲着妻子啊，啊我不要吃这菜不好，怎么吃饭的时候呢还是挑剔生气，带在他身旁的妻子啊没办法了啊，就照着费罗西的方法不慌不忙的啊送出了这段偈子。那几句偈子一送出啊，这个迦罗河知道，哎呦，妻子知道我的来历了，满脸怒气，但是不敢多言呢、啊。啊，他为了怕妻子揭发他的身份呢、啊，从此以后呢，他迦罗河呢就低声下气的，百般的随顺着妻子，再也不敢发怒和嫌弃。这个故事呢，啊，摘自啊这个《法源疏林》这里边的。这故事里边呢，就是告诉大家，你欺骗的方式求得自己个人前程的富贵，结果谎言被揭穿，终身受到妄语的牵制，对不对？你看看看啊，不是我看到一个新闻吗，啊，就有一个人是一个杀人犯，最后他出家了，最后他隐瞒了自己的身份，最后一直做到自己做到了主持，最后还是没逃法网，被抓起来了。你想想看，他这么多年几十年，他就是被欺骗和妄语牵制着自己的心，他不得自在呀、啊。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学观世音菩萨啊？观世音菩萨自在吗？自在啊，大自在啊，观世音菩萨大自在。所以我们做人为什么要撒谎欺骗别人，而害自己永远被谎言所欺骗？相反的，迦罗河的妻子，他没有计较丈夫的无理对待，啊，愿意学习改变改进，啊，你想想看，前者以自我为中心，啊，我要达到啊，造业欺瞒。不知反省检讨自己，还对人家这样啊。后者呢，就是他的妻子呢
从改变自己态度真诚对人开始。所以表面上谎称贵族出身的加罗河好像每一件事情都得逞了最后费罗西原谅他了认为他是他的孩子，国师的器重和妻子的顺从，事实上他背后付出的代价就是无法永远的自在做主，就是没有自在的心，因为他假的了。所以菩萨为什么叫我们学佛修行要真心对人，我们有的时候讲出来的真话我们对得起天对得起地，你隐瞒了自己内心的那些肮脏的妄语啊，那些欺骗啊，那些嫉妒啊那些不好的东西啊，你会成为你心中一辈子内心谎言的制造者，而且是嗔心和妄语的奴隶。所以师父为什么叫你们学佛要真诚，学佛人就是要跟别人不一样，学佛人就是要懂得怎么来改变自己，不管逆境顺境，我们一定要心要安定，实事求是的做人做事。人生就是一个过程，等我们走完了这个过程，我们能够修成的就在天上见，不能修成的那可能在人间，再修得不好的可能下去做鬼做畜生。所以希望大家在人间这块未来调试你是净土是佛是魔的念头的世界当中，也就是虚幻的世界当中，找寻到你最好的归宿，找寻到你攀登四圣的高峰的境界。好，今天跟大家的这个白话佛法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节目再见。